毕春蕾，女，29岁，黑龙江人，中央民族大学硕士，经济学专业。主持人好，大家晚上好，我叫毕春蕾，然后来自中央民族大学，是一名硕士生，今天想找的工作是管理类。好，谢谢大家。29岁，硕士，毕业了没有？没有。他的求职意向，大企业。价值大的企业就是大企业。你的简历好干净啊。我是觉得在工作上没有特别值得写的。那为什么意向企业和职位都不填呢？因为我今年是应届生嘛，所以我也是想综合的看一下，给自己的平台和机会。因为写出来的它就受限了，所以我就没有写出来，这样给大家比较广阔的想象空间。哪一年考硕士的？我是2016年。2016年。所以你应该有过工作经历嘛？对对对。那为什么工作经历不写？谁在？因为之前的工作只是做一份总经理助理这样的职务。那不是职位吗？不是岗位吗？那这就涉及到诚实的问题了，因为你有工作经历不写。不，你一说到诚实就有点这个上纲上线了，我觉得。总经理助理这拿得出手啊？不挺好的吗？因为我觉得和我后来很多项目比，其实也不足为提吧。那你其他的项目你也可以写上去啊。因为项目经历可能在我眼里也不太算工作经历吧。哎，春雷，大家抓住你这个问题问那么长时间，你后悔没写吗？既然大家都说了，说明我当时做的不好，因为可能当时时间也比较紧，对，还是自己没有太认真对待。所以花姐问的是你现在怎么看？有则改之嘛。还有一句无则加勉呢。我自己欺辱一下啊，就是那个，我就想知道你的意向企业和职位和你的期望薪酬和工作地点。简单的说，我更看重的是平台和公司能够给予我的成长空间。没有具体化。人家懒得搭理。好，第二是职位，你想做什么职位？管理类。然后第三，你期望薪酬是什么？看着给吧。我这人就是技术出身，我就想知道那个你大概底薪是多少，我给得起给不起。我就叫技术出身的人。我们有没有资格留这个灯？对，我这个我真的没有特别明确的要求，是我觉得可以养活自己，然后在公司会给很好的平台。我觉得我认输了。他是一个经济学的硕士，那经济学里面最讲的，其实我觉得沟通效率，起码大家应该了解，你应该明白吧？你跟人家不是一个 level， 不行吗？我认输了。我们聊，接下来是我们的二人世界了啊！我特别想了解你刚才说的那个总助，一个小部门的，从职员升到总助花了多长时间？不到2年的时间吧。算平步青云吗？也有坎坷。也有坎坷，说点坎坷的事儿呗。那我说我感恩的事情可以吗？也可以。就在我工作过程中，机缘巧合，就通过人去认识了其他书法家协会的老师，就打开了自己比较好的人脉吧。那个总助多少钱一个月啊？我最开始是4000多。走之前是多少啊？13000。干嘛要走呢？我自己想给自己一个，就是梦想的一个完成吧。现在硕士毕业了吗？还没有。还有多久？还有半年。那这么急着出来找工作干什么？早点见到你。行，我就当是一个理由吧。你要多少钱薪资？我期待的至少是12000起吧。12000起。嗯。那为什么他问半天，你死活不说12000？对我还没有聊到很多的项目，包括我做过的事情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说一个项目嘛，说一个你自己有价值的项目，好吧？我在学校期间，然后结识了贵州那边的领导，也是我师兄嘛，然后他们一起做了一个活动，包括商业策划书的撰写，包括人员的沟通，我算是一个董秘的这样一个身份的工作吧。但是这个是不是不是你做的？你刚才讲的你是助理，所以是不是是你的领导来做这些事，只是你全程参与了而已呢？商业 BP 我可以说60%都是我写的。你是主导还是辅助？对，兼有。这是几年前的事儿啊？就去年。去年，嗯，啊，你今天真的没有特别想去的企业？之前比较轻易
段东哥哥，五八同段东哥哥，确实是大企业啊。你说你要求12000是吧？最低底薪。嗯。应聘的是职位是什么呢？总助吧。总助。或者董秘。啊，我最加问最后一个问题啊，如果将来你作为总助你招聘的话，这个来的人跟你一样填简历，你咋办？应该不太允许这种现象发生。那就说声对不起，好吧？对不起。来，第一轮选择去火流。还有三盏灯，接下来进入天生我有才。哎，我真的是碎一地。他这上面就虽然这么简单，那所以简单的就有效吗？他特长是喜欢打篮球啊，对。然后呢，他又是民族大学经济学的，就我这边缺这种人，我岗都准备好了，然后从头到尾看不起我，我没有没有，因为心都碎了一地，一个饺子馅儿似的。没有具体聊的，我觉得可以考虑啊。其实我也挺期待你的，春雷，咱俩是老乡还是同学？所以我觉得你有点太，我不知道你是骄傲，你还是根本不把大家所有人放在眼里。不是这样的吧，师姐？我觉得，因为对我其实并没有一个十分明确的标准，一定要给我多少。然后我觉得我更看重的是后期的后劲儿，对吧？那一就是对我来说是一个平台。他有一种话不投机半句多，对，是有一点。我觉得他不是说这个无所谓的态度，我觉得是很典型的这种自尊心太强，所以小叶用问的方式，你特别不接受排斥，所以你不愿意回答。但为什么涂磊老师跟你聊的时候你愿意聊呢？是因为涂磊老师他是拉近了你，他是用聊的方式。我觉得这是一种话术吧，或者引导。我可能不太习惯于开门见山的就来聊这个。那我就像我觉得做生意要先有感情一样，我才会跟你做更大的生意。我不了解你，我怎么能够聘用你呢？我不了解你，我怎么能够相信你呢？他恰恰进入了这样的一个怪圈。我想问一下，因为到现在为止，我到现在还不知道他来面试什么岗位，他要干什么？你们刘登的意义是什么？总助吗？我有一个比较大的猜想哈，那你今天会有这样的表现，包括你对小叶刚才的这个对答都是非常轻松，举重若轻，我觉得你对所有事情都满不在乎的样子。其实你还没有毕业，你是不是已经拿到 offer 了？有 offer， 没有签。你适合做助理吗？你觉得？你觉得一个优质的总助的最大的特质是什么？咨询畅通。咨询畅通。紧密联系。紧密联系。还有呢？实事求是。你觉得这三个哪个岗位不是不需要这三个呢？我刚才讲的是总助的这个特殊岗位的这个优质的沟通能力、协调能力、组织能力。你觉得从入场到现在，你觉得你的沟通能力、协调能力体现了吗？看大家的综合评价了。他其实一直在跟我们所有的企业家在玩一场心理战，一场防御心理战。因为他可能怕他露出任何让你攻击让你去质疑的地方，所以他宁可不说。我看到你极思恐惧，明白吗？哦，你好。从这张简历的设计到你回答问题的设计到现在你主控全场，你是我第一个看到我们这个可爱的老师站在旁边可以不用说话，你自如地跟每一个嘉宾都有发言的机会，同时你想要的这些大公司也都为你留了灯的唯一的一个选手。你要不就是傻白甜，要不就是你赢了。谢谢周总，我是一直场控能力相对还可以的人，但是在求职上可能还有很多需要精进的地方，但是在生活里是另一个样子，我觉得是这样啊。来，职场情商课堂。66万购买奔驰车发动机漏油事件中，女事主坐在车盖上哭诉说：“我就是因为太讲道理才被你们欺负。”尝试分析一下这类社会职场不公正现象。坐在车盖上，你不知道这事儿吗？我不清楚。啊，不清楚？你好久没看过新闻了吧？我不知道这是哪里的新闻。你不关注社会热点是吗 ？No。但这个新闻现在每天所有的平台都在发啊。啊，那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女车主买了一辆车，奔驰车66万，结果呢，车还没刚开出 4S 店门就开始漏油了，然后呢，这个 4S 店呢，不给她换，一开始没有什么答复。
所以呢，他就坐在引擎盖上说了这么的怪话。首先，可能对方在买的时候是不是没有做好很好的选择和决策？所以我觉得最应该责怪的，就是审视这个问题的最终应该承担的，应该是这个女事主自己吧。我觉得这个商家应该也有一定对事主的赔偿机制吧。这个问题问的是社会职场不公正的现象。其实这个想说什么呢，就是说你在职场里有一句话叫会哭的孩子有奶吃。当你看到很多很多的部门，大家在公司要资源要开抗的时候，什么样是有效的沟通？对。但是呢，这道题如果放在职场里的话，就是有效沟通来得到相应想要得到的权益。咱们不用把这个事情呢说那么极致。对，他不是，其实他脸上和他的行为就两个字，官方。对，不屑吧，应该是。你不觉得是一种官方的口吻和微笑吗？你认为是不屑，包括整体语言，他认为是一种官方发言人的感觉。对，那种微笑。他的表达一直是那个疙疙瘩瘩的，因为他说一半留一半，他剩下那一半是留给自己的余地。我特想听三位说回答回应一下马瑞。刚才马瑞给三位的题，三位都回避了。他回避，你们也回避，你们还挺搭配的。马瑞问得很清楚，为什么留灯？你们没有一个人回答。来，朱涛，为什么留灯？首先，我觉得你们要承认他的学历也好，专业也好，学校也好，都是优秀的，对吧？另外，其实我觉得他有一种魔性，就像刚才周伟总说的，我真的是感觉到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就不想灭这个灯。我对你特别好奇。来，段东。也是好奇，但是呢，我是一定灭灯。我看不到你的真诚，总觉得你留有余地，你在观察，你也许有能力，让我发挥你的才能，但是你在整场的沟通过程里边没有共赢的欲望，也许你在象牙塔里边待得太久了，就说我就是中心，我要什么。很重要，你要什么再说吧。第二轮选择徐厚林。此时此刻的心情是什么？有很多值得反思的地方，从最开始到现在。我有的时候我反正我是每次跟求职者站在一起，我把他送过去，我是一种心情，他回头走，我是一种心情。但我发现每次心情最浓烈的时候，就是这个声音响起一片红的时候。就有一种人呢，其实是特别失望的啊，他带着满腔诚意而来，我就想找到一个工作啊，这么不凑巧，怎么就今天发挥不好没找着。然后还有一种呢，是心满意足的，我达到我的目的了，反正我也来了，这事儿我也干了，我也跟你们这个当面雷对面鼓啊，这么来过几回合了。另外还有一种就是，其实他面对所有的灭灯之后，他所感受到的是对方的不足，而不是自己的不足。我今天全部都灭灯，不是我不够好，只是我不太适合这里，或者不适合这一批企业家。不知道你是属于哪一种。我属于二三之间吧，我觉得哈。其实有的时候脸上一直保持一个这样的微笑也挺不容易的。如果我生气，我就说出来，我不想回答你的问题，我觉得你这句话冒犯我。哎，我喜欢你的问题，我愿意真诚作答，没有必要有的时候太客套。好，好吗？好，谢谢你，再见。谢谢。